在第四次主题竞演之前，我们将会再次交换千画队和客勤队的一名成员。将选择毛不易老师。请客勤队长前往千画队房间，邀请新的队员。哦，直接，我们全都躲起来，然后就进来没人的。好，客勤队队长，我们躲到哪里去？客勤队队长，请注意，他不敢前往千画队房间。邀请的新队员，我爱我的妈，你知道吗？我有位置吗？我躲在菜里，我已没有位置了。我们好像贼一样，可是我们才是这里的主人。Coming， Hi， Hi， 哦，是护法保镖，全走了。没有，还有我们两个人呢。对啊，我被吩咐过来要，要谁啊？自己，你就真的，你真的，你看他们有多害怕，你看到吗？首先有请千画姐公布你想要交换的客勤队队员的名字。谢谢。